今天我们说一说央行降息，它反映出了一个什么信号？对我们的经济和房价、股市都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影响？距离全面降准仅1个多月，降息又来了，而且呢是一次性下调10个基点。1月17号，央行公告称，为了维护银行体系流动性充足、合理充裕，今日开展1年期的中期借贷便利 MLF 7000亿元和7天期的逆回购操作1000亿元，中标利率分别是 2.85% 和 2.1%， 均较上一期下降了10个 BP， 也就是10个基点。这两天各个财经节目都围绕着央行降息做了评论，主流的观点是央行的态度是相当的积极而且呢，央行还专门召开了新闻发布会，强调了要把货币政策的工具箱开得再大一些。反正都是一些积极的解读，预示着我们要放水了。目的呢肯定是确保明年的经济不至于下降因为去年4季度的 GDP 已经增长速度已经下滑到 4% 了，需要刺激经济的增长。我还看到一些分析说要趁着美国要加息，美元要紧缩回流的时机，我们呢放水，可以弥补世界上美元的空缺，放出来的人民币能够走出去，承接其他国家由于美元回流而被抛弃的资产。还有一些分析说利好股市和房价，不能说没有道理但是呢，我们今天的节目呢，还是要说一点不同的，甚至是相反的观点，大家可以做个参考。我来唱一点反调，朋友们也听点不同的声音，兼听则明嘛。央行的这一次降息操作我们就不再讲了，因为上个月我们刚有这个宽松预期的时候就已经讲过了。上个月的20号，我们的1年期的 LPR 是降了5个基点我们出了一期节目，欧美加息氛围日益浓厚，我们却降息了，其中有何深意？节目里边呢已经说的比较详细了。LPR 下降了，代表着市场利率确实是下降了。LPR 这个指导利率它是个结果而不是原因也就是说下半年的2次降准，从而呢降低了银行的资金成本，这是原因。LPR 下调是结果，而不是说央行要降息，是不能代表央行的态度。那什么才能代表央行的态度呢？我们要看麻辣粉 MLF， 就是中期借贷便利的中标利率，它才是真正代表着央行的态度。央行决定降息了，是在麻辣粉里边体现的。中期借贷便利的中标利率如果说降了，那才真正说明我们降息了。现在麻辣粉也降了，央行已经摆明了自己的态度，那就是要宽松。但是这个宽松的度我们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绝不是像网上所说的那么宽松。大家接受的信息都是在强调MLF 21个月，将近2年的时间维持不变，这一次降了10个基点，力度可谓很大。我提醒一下吧，10个基点是一个操作的基础央行没有10个基点以下的操作，它起步就是10个基点。可能是我所知有限知道的朋友可以纠正一下。在我的认知里面，10个基点是最小的操作空间了。如果说这一次麻辣粉降息了20个基点，那可以说是力度很大。10个基点它是一个最低的操作标准最多也就是符合预期，谈不上力度很大。因为最低就10个基点嘛，再少那就不用降了嘛。这说明了什么呢？就是央行强调的一个字，稳。在当前的这种经济形势下能企稳就是成绩了。稳住经济的增速，不再下坠，慢慢再说好转。中国的经济规模是越来越大了，掉头过猛容易翻车至于说央行用新闻发布会各种形式来营造这种宽松的氛围这一点就很有意思我有种感觉咱们的央行这是在用美联储的招式，美联储就老用这一招，现在呢我们也快学会了。
美联储现在吵吵着要加息，这个全世界都知道了啊！而且呢，美联储从鸽派转变到鹰派的速度极快，现在预期今年要加息3次，有的预期呢要加息6次，甚至有预期要加息10次的。我跟您讲啊，美联储预期加息3次，说不定呢就加息1次。极端的声音说啊，加息10次，没准加3次就行了。为什么呢？这是营造一种预期啊。不管是金融和资本市场，还是国民经济，预期是很重要的。一旦落地，那就不值钱了。股民们都知道一句话嘛，利空落地了，那就是利好嘛。人们都预期美联储要加息，那很多人就会提前去收紧美元呐，那起到的效果和美联储加息是一样的。这个好理解啊。就像大家都预期股市会涨，那人们就买点股票，就等它涨呗。买的人多了，那就真涨了。美联储大张旗鼓的说啊，我要加6次息，其实呢就是营造预期啊。最后呢，说不定加3次息就能够达到加6次的效果。那我们这一次央行的举措呢，其实也是这个道理啊。营造一种刺激经济的预期，其实呢就是给人们信心呐。中央有托底经济的决心和信心，那国民也要有信心。该投资你们就投资，该干嘛你们就干嘛，不要太担心经济会衰退，就是这个意思。相比于美联储呢，我们有一个体制上的优势啊，我们的央行执行货币政策，我们的国务院执行财政政策。那效率和结果都比其他的发达国家呀要好得多，所以呢，对于央行发出的信号，我们要有这个信心，但是同时呢，确实没必要过分解读啊。要知道，稳它比立竿见影那要重要得多。再说一个大家比较关心的话题啊，那就是明天的 LPR 利率会不会继续下调？很多人关心的是5年期的 LPR， 因为它关系到我们的房贷利率啊。我看到了有的观点说啊，还房贷的朋友们有福了啊，时隔2年首次迎来房贷下降。我又要吹一点冷风了啊。说实话呀，我看到这样的观点都有点想笑。大家不要高兴得太早。房贷这个事儿呢，上边都给你算好了。如果说想给你降的话，那上个月也就是去年的12月份5年期的 LPR 就该降了，那么你今年的房贷才会下降。因为房贷的利率它是按年调整的，去年12月5年期的 LPR 指导的是今年的房价啊，今年的房贷，去年没有降，那你今年该还多少还是多少啊？如果说明天吧，1月20号1月份的5年期的 LPR 降了，那它也不会影响你今年的还款。为什么要这么安排呢？还是那4个字，房住不炒。明天吧，如果说1月份5年期的 LPR 宣布降了，大概率是会降的啊，那会对现在产生的一些长期的融资啊，去降低他们的利息负担，但是对于现存的房贷没有任何影响。很明显呢，上边是不想降低炒房客的负担呐，再耗你1年再说。那对于刚需的购房者，谁都知道，即使说每月即使没有降这几十块钱的房贷，你也不会断供。等到今年年底，我们再看5年期的 LPR， 才能看到明年的房贷是不是能降。不过呢，还是老观点啊，房贷它作为一个20-30年的周期啊，大部分的时间一定是会降的。最后呢，咱们来说一说对股市的影响。别的不多说啊，我只提醒一点，我们都知道股市有一个政策底，有个市场底。一般来说，谁在前呢？大家应该都知道啊，先有政策底，然后才会有市场底。如果说您要是把这次的央行降息啊看作是政策底的话，那么您应该会知道该怎么办。有一句话我是挺赞同的，逃顶要趁早，
抄底慢半拍。感谢大家的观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